今天呢，做一道我老妈的拿手菜——冻白菜蘸酱。这道菜你要是做好了呀，那是贼拉的下饭呐！小的时候有天然的大冷柜，现在只能放冰箱里冻了。咱们呢，把胡萝卜切成均匀的大厚片，切好备用。再准备4颗平淡无奇的鸡蛋，给它打入玻璃碗中，水开，倒入胡萝卜片，冻好的白菜，大火焯开3分钟，捞出头凉摆盘。鸡蛋打好之后，千万不要用筷子搅动，这样炸出的鸡蛋酱啊更加的浓稠。喜欢吃辣的可以炝锅之前放点干辣椒，更能体现出鸡蛋酱的鲜香浓郁。咱们起锅烧油，倒入打好的鸡蛋，小火用勺子轻轻推动，这样炸的鸡蛋酱特别浓郁。炒至3分熟，放生抽；炒至8分熟，咱们加适量的清水、老抽，调味放点鸡精，勾少许的水淀粉，上面封一层调料油，一定要多靠一会儿，这样炸的鸡蛋酱啊特别的香，靠出油汁儿。最后放上青椒末，体现出青椒的清香味，即可关火装盘。哎呀，老香了！就这小酱，无论你是拌饭还是蘸点冻白菜，那都是绝配呀！吃出了